2018年、2019年左右。他最早是叫瑞杰，瑞杰国际剪发的。那个时候你就充了吗？那时候是因为我是他在我们家门口转过来的，那边是充过钱，3-4千块吧。最早的时候，到2021年左右，他就转让了，转让给现在的叫 F 家养颜。张先生所说的理发店位于杭州拱墅区大观院路55-3号，大门上的锁。张先生说，这家店开了5-6年，老板都换过好几个。他提供的充值记录中，收款方的名字一直在变 ，F 家美容、俊辉美容美发、养颜护肤造型等等。只充了应该，我现在记录应该是有个十多次是有了啊。多少钱呢？大概？大概是总共有个7-8万块钱吧。他说你不要紧的，因为他说我们是那主要是来按摩身体啊，做那个身体放松的。他说你这个反正充的钱都是你自己的。张先生说，他主要是来剪头和按摩，以前充的少，这7-8万是近2年才充的，用了没多少。现在卡里剪头的钱还剩3万多，按摩的钱是另外用店里档案记录的，应该还剩4万左右。那我们过年以后过来本来都要剪头发了吗？一直看不开门，一直看不开门。到2月20多号，当时他贴了一个那个店面升级装修的一个字样，我们就打电话给他，他说哦，你不要打了，我们是3月10号肯定会开门的。那我们又等了，等到10号没开门。张先生和多位顾客都在一个维权群里，50多名群成员发了各自剩下的余额，大多是几百几千块钱。我少的，我充了500块，那这就是个骗子。我3000多吧，4000不到。我就年前的1月15号充值的，充了2000块钱。他当时跟我说，店里面店庆活动，希望就哪怕后面钱拿不回来，把他列为那个老赖或者什么之类的，就是让他们受到处罚。我就其实我就心里面就那个啥了。店门口贴的公告说，因本店房屋合同到期，原会员客户可转至永琪假山店101-102号德胜店消费，会员需在2024年6月15号之前完成激活，如有其他诉求联系原门店老板。张先生给原门店老板打了电话，对方没有接听。您好，您拨打的号码暂时无人接听。有的人已经去过了，他剪头发，比方说他永琪正常的是你去剪个头发是80块，他说你们转过来只要收你们100块。然后是现在就最近2天说了，你们来用是可以的，但是必须要卡里的钱，一笔一充值进来才可以给你用，最少要充3万多块钱了，那我肯定不会再充了。这家永琪美容美发门店就在2公里外，采访当天公休没有开门。张先生说，工商部门、派出所、商务局他都跑过了，最后被告知这事儿归街道管。预付卡消费这一块呢，它的行业主管部门呢是商务局，去年呢是区里面定下来我们大观街道做试点。那么在 F 家这个店啊，应该说从有我们消费者来投诉以后呢，3月15号我们接到这边是会同我们区商务局和市场监管所、我们大观派出所还有我们社区，在我们街道这边呢开了一个这个协调会啊，也算碰头会，当事人是没有到场啊，联系过来是没有到场，电话不接嘛。那么我们下一步呢是店里面的消费者可以到我们街道也好，社区也好，我们专门设置一个点啊，就是给他们来登记他们所消费的一些基本情况。第二一个呢，我们会继续的配合我们商务局派出所吧，来共同的把这个店里面的实际控制人给找到啊，争取的这个早日解决问题。第三一个呢，我们还想进一步的联系我们这个房子的业主，也就是房东，想通过房东这边看能不能给一些解决的一些方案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